你又怎知我没有为你去向父皇祈求呢？父皇，儿臣心中已有所属之人，断不能娶姬相之女，还请父皇收回生命。君无戏言，岂是你说收回就能收回来？婚姻乃终身大事，难道儿臣连娶自己喜欢的人的权利都没有吗？若是生在寻常人家，自然是有，但你身为太子，即便是婚姻大事，也当顾全大局啊。父皇，儿臣才疏学浅，本就难以服众，担不起这储君之位。若因儿臣是太子，便要放弃自己心仪之人，那么，请父皇下旨，废了儿臣。你竟为了一个女人，弃了太极江山。朕知道你心仪之人是离霜，可是你也是朕的儿子，也是朕的臣子，娶或不娶，废或不废，都由不得你。制度情深，你若抗旨，朕不会杀你，他一定会杀了离霜的。身在帝王之家，有太多的身不由己。出米只是为了保护你，这般职责。二位姑娘，我们又见面了。这是怎么回事？刚才有刺客，我追了出去，追到的时候，刺客已经死了，他恰好在，而且在他身上，我闻到了那股神秘的毒药味。即刻交出解药，我自回上书请示，免你急行。来不及了，太子已经油尽灯枯，就算有解药，也等不到药效发作了。砒石、番龙草、朔剑、蝉寒，看来此下毒者用心极险。你怎知这毒中配药？这世间毒药，我只需看一眼症状，便可知晓其配方。再过半刻，那位殿下便要一命呜呼了。与其现在追究我的来历，将军不如先让我去救人。事已至此，不如就让他试一试。这毒药中的一味毒饮，叫浴血金莲，是稀世奇毒。好在万物相生相克，我这条寒玉虫专门以其为食。方才你闻到的，便是我这条虫的气息。刚刚你不早说，你给我机会说了吗？怎么没让你说？按住它，别让它伤到我的虫。这回终于吃饱了。他身上的毒真的轻了，休息几日就好了。多谢。公子劳苦功高，待太子醒来必有封赏。举手之劳，不足挂齿。公子高义，离霜钦佩不已。只是太子殿下身子尚未痊愈，起居用药还要劳烦公子。若不嫌弃，可否到姚府上多住上几日？离霜也好有机会报偿大恩。将军年纪轻轻，说谎却不打草稿。你这哪是留客，分明是有话要审我吧？说的没错，就是要审你，没得商量。堂堂将军府，想来也是富丽堂皇，常人何能一见？既然将军如此盛情，在下就恭敬不如从命喽。这人什么来路？双儿，你是将军，既然又凶，不如让我去探探他的底。也好，那就让翠云陪着你，你自己当心。师傅，莫影已经去了将军府。我这个师弟真是厉害，针扎不透、水渗不进的将军府，他倒是进得方便。到底是师傅棋高一招，那莫影已然入局，只是太后那边怕也耐心将近，下一步咱们该怎么办？其实就是把你软禁起来，万一太子有什么差池，你就是首当其冲的问罪第一人。不过好在呢，我在双儿面前能说上几句好话，替你求求情，也就大事化小了。不过你也知道，我好歹是一代名医，替人当说客要价。哎，要不你把你的医术传给我点，这样咱们就两清了，如何？姑娘这是在威胁我吗？可以这么说。医乃人术，无德不立。陆姑娘倒是能直接越过这一层，实在令人佩服啊！你才缺德呢。实不相瞒，你刚才喝的这杯茶里已经被我下了剧毒。想要活命，
只有本姑娘有解药。一点尘埃，何以为毒？倒是陆姑娘你，现在是否觉得喉咙刺痒、腹中疼痛呢？没有啊。陆姑娘，下次给别人下毒，别拿西药再当毒药了。巧儿姐真有奇功，力大无穷，在下大开眼界。知道厉害就滚远点，否则误伤了你，便是活该。是这样，你看你功夫这么了得，能不能教我一二？你想，我要是有你一半厉害的话，咱们将军府是不是就安全许多？你是为了将军府，还是为了讨好将军？有何区别？是啊，你们都身有奇功，但你们警惕性太差了。我方才在后面站了半天，你们一点都没有发现。要不这样吧，我们交换，你教我武功，我教你们提升五感。好，你的第一课少套近乎。早课练了没？他没练，我看见了。这练功实在是太苦了，我怕是坚持不下去了，实在是对不住。我不走了，行吗？这么冲动。习武贵在坚持，既然决定开始，就不能退出。就是。还躲？看来你早就料到我会来了。既然你不是行刺下毒之人，却又鬼鬼祟祟出现在刺客身边，究竟是何局限？兄台不必紧张，我对其他人不感兴趣，除了你和你身上的火焰纹。身形变化，嗜血认主，伤口还能自愈。我说的可对？银偶之力，果然不容小觑。你自称来自武陵山，又对我身上的异象了如指掌，所以我身上的情况，必定和你脱不了干系，对不对啊？别那么粗鲁。你既然听过武陵山，难道没有听说过我山中至宝玉玲珑？所以你的意思是，我身上所有的异象，都和体内的玉玲珑有关？不错，这东西易药易毒。一旦种入人体，其人就会成为银偶，武力无极，伤而自愈。只是玉玲珑的力量需要血的供养，供血者便称为血主。血主与银偶之间结下血气，会令银偶完全听命于血主，本能渴望与之亲近。武陵山人深知玉玲珑的恐怖力量，立下山规，世代小心保管。岂料多年前，玉玲珑意外失窃，我们多番寻找而不得。直到最近，听闻洛城出了个悬疑客，我们才查到你们这里来。如果我所料不差，那位黎姑娘，便是你的血主吧？我跟黎霜结下血气，完全是意外。如果你说的是真的，那这个人如果想要重新掌握玉玲珑的话，他会对双儿下手。只怕是你一厢情愿，你身上的异象至今都在变化，谈何一辈子？玉玲珑跟你越是融合，越会逐渐吞噬你的意志，终有一日，你将彻底失控，变成一个没有感情的杀人工具。到了那时候，你不仅会忘了黎霜，甚至极有可能伤害她，亦或是杀了她。就算我自绝，也不会伤她一丝一毫。侍卫临头，你当然盲目自信。先不说玉玲珑在你体内，你死不死得了？我且问一句，是否你每次动用玉玲珑之力，黎霜都会虚弱不适？她的血气正是玉玲珑的力量之源，你跟玉玲珑融合的越完整，对她的消耗也就越大。即使不死于你，到底怎么样了？这正是玉玲珑在你体内逐渐完整的证据。要不了多久，你就会完全变成银偶，不需要再积血变化，便能随时调用玉玲珑之力。到了那时候，你的行走坐卧将无不令血主造成反噬。事实就摆在你面前，你还不肯接受，还是因为你根本就不愿意相信，你和黎霜如今的亲密无间，都只是因为玉玲珑的作用而已。激将法对我没用。再说了，玉玲珑出自你们武陵山，你设身其中也不清白。除非你能找到这件事情的始作俑者，不然我没有留下你。另外，相信你也明白，以我现在之力，无论是保护双儿还是杀了你，我都有十足的信心。所以请阁下不要动歪脑筋，不要去黎霜面前鼓弄唇舌。若你真的想以卵击石，我奉陪到底。我早说过，你如此冲动必将伤人伤己，还不快平复下来，克制玉玲珑。心安，你冷静一点。银偶发狂之时，果然毫无理智意识。怎么可能？我怎么毫无知觉？方才宴席上，若非是我顾及武陵山的秘密外泄，出手阻拦，那一屋子的人，怕是都将命丧当场。
现在容不得你再拖延狡辩。今天，你必须跟我走。不行，不行，双儿还在险境之中，我不能弃他而去。你还不明白吗？现在对他而言，你才是最大的危险。静安，刚才怎么回事啊？可是因为那火焰纹。你流血了，是因为我。对不起，刚才一时怒气没有克制住，又连累你了。我没事，你不用担心我。厉王虽然嚣张跋扈，但会考虑到长风君，不会太过放肆。我明白你现在心中有不忿，但是现在还不是跟厉王翻脸的时候。我先送你回房间，再去叫陆宪。不用这么大惊小怪，我现在已经没事了。现在不是你逞强的时候，你这分明又是反噬之中。都怪我，今天又没控制好自己。我既答应你要好好照顾自己，就绝对不会骗你的。我现在真的没事了。狗奴才，伤了厉王殿下，你担当得起吗？小人身体不适，这才惊了殿下，请殿下饶命，请殿下饶命，殿下饶命啊！求殿下饶命！厉王殿下，这世间之事，最忌登高跌重。想要安稳，还得是自家人。那照这么说，最适合的人选就只有皇帝了。那就有劳皇帝为本王垫上一鞭。厉王殿下，愿为皇兄略尽绵力。殿下，一个亲王，竟敢当众折辱太子！殿下，殿下这般反应，就不怕隔墙有耳，传到厉王那儿去？知道又如何？这不就是他最想看到的吗？人家明摆着就是要把你逼上绝路，而我却什么也做不了，只能任其鱼肉。那你跟我来。那边的水是山上温泉流下来的，所以这儿四季温暖，花木常开。你是如何找到的？夜里烦闷，溜出来走走，恰巧经过。刚才听太子说，今日是你的生辰，所以带你来这儿呢，也是想给你一个生辰贺礼。其实，今天不是我的生辰，今天是父亲把我捡回大将军府的日子，所以我把今天当做我的生辰。这么多年，我都是自己一个人过的。李大将军没陪你过过吗？既如此，你不记得你的生辰，我飘零此生亦是如此。不若就把今日当做我们二人的生辰吧。生辰之事，怎可如此随便？怎么不行？你喜欢的传记卷子里，总是会说，不求同年同月同日生，但求同年同月同日死。如此一来，我们就是生同时，死同穴。等过完这段日子，一定会云开月明。之后每年我们的生辰都要过到最好最好。每年我们都要这样携手走过很多的地方，看很多飞花流水，岁岁年年，永远不变。克制玉玲珑之母，今日你我兄弟二人联手，仿佛是冥冥之中自有了定数。大哥，虽然你能驾驭禁术，但也难以确保万无一失。等会儿我们同时催动这个丹炉，若是有任何异常，一定要及时停手。好，空清水炼制过程虽然凶险，但为了压制玉玲珑之力，你我兄弟二人也值得为此一搏。在丹药出成之后，我还需炼制7749日，届时我将会把空清水交给师弟，望师弟善用。殿下，离霜，你好大的胆子！你这是在劫持厉王殿下，你不怕诛九族吗？不愧是镇北将军，真是让本王欣赏。你跟长风君如愿追随本王，助本王坐稳江山，来日必公卿之位许之。太子乃国之正统，继位的唯一人选，何时轮到殿下？我长风君忠肝义胆，岂能与逆党沆瀣一气？事到如今，你还要退让吗？站起来！可如今你被人踩在脚下，如同烂泥，难道你就想一辈子
这样被人欺凌吗？我乃当朝太子，尔等焉敢作乱？苏沐烈，你屡次以下犯上，违抗东宫，以示大不敬。如今还假借狩猎者，意图自驾，岂非谋逆？厉王以为呢？臣考虑不周，冒犯贺家，请太子宽恕。本宫念在手足之情，今日网开一面。但你记住，无论你服或是不服，本宫都是太近唯一的太子。太子殿下，无论发生什么事，都不要出去。厉王趁着将军不在之时前来，还拿出了御赐匕首。太子殿下还是躲一躲为好。御赐匕首？怎么可能？那是父皇贴身之物，等同国宝。我亲眼所见，厉王绝不敢拿此物作抢。厉王殿下，太子和将军一同出去了，并未在府中。太子藏身在何处？说出来，有重赏。奴婢只是将军府的一名婢女，主子们的行踪又岂是我们能够打听和决定的？厉王殿下要找太子，不如等将军回来。你这是拿将军府在压本吗？奴婢不敢。你不知太子行踪，那悬疑客总知道吧？你这是拿将军府在压本吗？奴婢不敢。你不知太子行踪，那悬疑客总知道吧？他是谁？悬疑客来去如风，从未见过真面容，奴婢又怎会知晓？真是伶牙俐齿，一问三不知。悬疑客与离霜相交甚笃，如今又身犯命案，所以本王怀疑他就藏身在这将军府之内。太子和将军不在也无妨，那就让在座的各位去我府上坐一坐，总有人会开口的。把将军府的都绑了，带回去。大晚上的又来找什么麻烦？点儿，说，让你说，说不说？说，快点！下手轻点，别打死了。离霜来要人，总要留下了活口，才有谈判的条件。殿下想多了，将军以大局为重，怎会为了几个护卫而动摇立场？本王就要他知道，不归顺，你们一个个都活不了。来日天下都是我的，他若还是冥顽不灵，一样不会有好下场。圣上龙体安康，太子仁心仁德，无论如何，这天下也轮不到厉王殿下。本王就欣赏你这种眼神，有力气，不怕死。不就是为了寻悬疑客的下落吗？他武功盖世，哪是我一个区区护卫比得了的？这么说，你知道他的下落？你伤我们的人，将军府定会加倍奉还。你好大的胆子！今日来，我就没想着活着回去。本王真是越发欣赏你了，想逞英雄是吧？来人，给我挑断他的手筋！是。强儿！是你大爷！来我强儿！苏沐烈不是要找我吗？我来了，把他们放了。你们可以不死，快点把人放了。悬疑客，听闻你杀人如麻，武功盖世，想不到还有如此人心呢。死在我手里，都是该死之人。殿下爱谈，阁下与其漂泊江湖不如归顺，来日一统天下，荣华富贵便可同享。不如让苏沐烈来伺候我，我有一口吃剩，都会给他留着。厉王殿下眼里只有两种人，顺者昌，逆者亡。你和厉王宇宙百姓滥杀无辜，该死！到底是谁该死？放了他！听闻你力可通天，以一人之力可敌上万妖君，想来离霜敢跟本王作对，也是借了你的胆。你想他活，就乖乖束手就擒。走，走！苏沐烈，你做过最错误的事情，就是让我当你的人质。
威武！我给太阳膏，我把它凉了，我们要生很多孩子，你叫他入口，我有好多吃的没给。李爽，你勾结玄一抗谋害帝王，你敢当？敢动我将军府的人，都得死。李爽，你敢杀本王，圣上怪罪下来，你担得起吗？你敢行刺太子，我为何不敢杀你？本王不过是杀了几个下人，况且他们以下犯上，本就该死。对你而言是下人，对我而言，他们就是亲人。今日我敢杀你，我就敢抗。苏牧阳可保不住你，他本就是将死之人。给乔尔磕头认错，我不会再做第二次。本王错了。大圣天，本王错了。磕头。晋安，扮猪吃老虎，但他对将军好，便是好人。来日不幸战死沙场，炼场东南角我收藏的那些宝贝，便赠与晋安。还是巧儿姐勤勉啊，时刻都不忘操练。积水成河，聚沙成塔，武艺的事，马虎不得。你这些个陪练长得都挺别致啊，怎么了他们？不开心吗？他们都会被我打倒，自然是笑不出来。你有没有想过，他们之所以叫不倒翁，就是因为打不倒。哎呀，我都快累死了，你倒是不失风呀。我懒得与你讲话，以后这不倒翁就代表我对你练武的满意程度。我都累成这样了，怎么不给我个笑脸啊？我对你笑不出来。可你。看什么？还不赶紧练？不练了，反正你也对我笑不出来。嘿，你不练，你把石锁放回去啊！抬不动。晋安，一定要保护好将军。要记得笑啊！欧阳郡请命离开长风军营，我给巧儿报不了仇，我剩的只有仇。请将军允我和巧儿离开。
一顿饭吃吧。你的爹娘呢？死了。可还有其他的亲人？若以后都可以吃饱饭，你可愿跟着我？